有人说，意外枉死的人，灵魂会被困在原地，不断重复死亡那一刻的痛苦。你真的相信吗？难道他们连轮回的资格都没有？其实，真正困住他们的，往往不是什么阴曹地府的枉死城，而是放不下的业力和执念变化出来的幻境。今天，我们结合佛法的智慧，带你揭开这些灵魂停留的真相，聊聊这些突然离开的亲人到底去了哪里。更重要的是要告诉你，我们活着的人到底该怎么做，才是真正帮他们放下，好好走完最后一程。家属们请一定要看到最后，因为你接下来的每一个念头，才是决定能不能拉他们一把的关键。这种执念的幻境到底有多可怕？我们又该如何破除？我给大家讲一个发生在我们南部的真实故事，大家听完就明白了。在我们南部乡下，有一位做土水的张阿伯，他拼命赚钱栽培儿子念大学，儿子也争气，毕业后当了建筑工程师。眼看苦尽甘来，儿子却在工地意外中从10几楼摔下，当场没了呼吸。白发人送黑发人啊！张阿伯哭到昏厥。办后事时，江湖术士对他说，你儿子神识被困往死城，每天重复跳楼的痛，要赶快烧库钱，烧纸扎赎他出来。张阿伯心都要碎了，他拿出棺材本到处做法事，家里纸钱堆成小山，他在火盆前边烧边哭，乖儿子，爸爸送钱来了，拿去贿赂鬼差，别让他们打你。短短1个月，阿伯瘦得只剩骨头，却没梦见儿子，只觉家里越来越冷。一天，村里来了一位行脚的老和尚，老和尚走进院子，看着阿伯通红的双眼问，老人家，你每天哭，每天烧，儿子就解脱了吗？阿伯嚎啕大哭，师父，我孩子在枉死城受苦，我没法替他痛啊。老和尚坚定地说，阿伯，困住你儿子的根本不是枉死城，是你放不下的悲痛。佛法讲，人刚走时的中阴身，能完全感受到家人情绪。你儿子走得突然，就像黑夜迷路的孩子，回头看到最爱的爸爸痛哭流涕，他敢走吗？你的眼泪就像绑在他脚上的铁链，你们父子的心念正造出一座真正的枉死城。阿伯跪地发抖，终于明白了。老和尚扶起他，眼泪超度不了亡灵，真正能帮他的是你心里平静祝福的光。擦干眼泪，安安静静为他念一句南无阿弥陀佛，在心里告诉他，孩子不怕，跟着佛菩萨的光走，这才是真正的救拔。当晚，张阿伯洗净身体，扫尽纸灰，点起酥油灯，平静念佛。神奇的是，他梦见儿子穿着最喜欢的西装，站在柔和的光里，深鞠一躬，笑着转身走向光中。张阿伯醒来后，摸了摸眼角，是干的。他知道儿子真的走了，去好地方了。各位朋友，听完这个故事，大家心里是不是有些感触？没有什么阎罗王的枉死城，只有我们自己放不下的执着城。对于那些突然遭遇不幸的人来说，他们在死亡那一瞬间的惊恐、不甘心确实会让他们的意识卡在那里，就像一场醒不过来的噩梦。如果活着的人再用悲伤去拉扯他们，这场梦就会变得无比漫长。所以，请记住，眼泪超度不了亡魂，唯有放下与祝福，才能化解悲剧的业力。但是，我们也要问了，那些因为车祸、意外而走的人，他们的灵魂如果真的卡在那一刻，到底是什么感觉？他们心里到底在想什么？为什么有些人会变成所谓的地缚灵？这就牵涉到执念的牢笼。说到这里，既然没有枉死城，那你可能就会问了，师父啊，
那些出车祸的、发生意外突然走的人，他们到底去了哪里？为什么很多民间老一辈的人都说会在出事的那个十字路口或者那个深水潭边一直看到他们的身影？难道他们真的在抓交替吗？今天我们就把这层迷雾彻底拨开。佛法里有一个名词叫做中阴身。什么是中阴身？简单来说，就是人断气之后离开这个肉体，但还没有去投胎转世之前，这中间过渡期的灵魂状态。弘一法师曾经开示过，我们人的这个肉体就像是一件衣服，衣服穿破了、坏了，我们把它脱下来，但穿衣服的那个人并没有死，这个人就是我们的神识，也就是中阴身。如果是寿终正寝、自然老死的人，他就像是衣服穿旧了，自然脱下来，神识会比较清醒，知道自己已经离开了。可是那些枉死的人不一样，他们是突然被硬生生的把衣服给扯破、扒下来的。大家想想那个画面，一场突如其来的车祸，一次毫无防备的坠落，在肉体死亡的那一瞬间，巨大的惊恐、剧烈的疼痛，还有满心的不甘愿，会瞬间把他们的意识给冻结住，因为一切发生的太快了，快到他们的神识根本没有意识到，啊，我已经死了。这就是为什么他们会被困住，困住他们的不是鬼差，更不是什么路口的地缚灵法则，而是他们自己的执念。这是一个无形却坚不可摧的牢笼。我来讲一个发生在城市十字路口的故事。有一个年轻女孩，我们叫她小婷好了。小婷才25岁，正是人生最美好的年纪。那天晚上下着大雨，她骑着机车，脚踏板上放着一个小心翼翼护着的草莓蛋糕。那天是她男朋友的生日，她满心欢喜地赶着要去给他庆生。就在一个闪着黄灯的十字路口，小婷为了赶时间，油门催得快了一点。突然，右边一辆酒驾的休旅车闯红灯，像一头野兽一样高速冲了过来。砰的一声巨响，天旋地转。大家仔细听好，接下来发生的事就是佛法讲的心造地狱。在小婷的视角里，她只觉得眼前闪过一阵刺眼的强光，然后整个人飞了出去。等她回过神来，她发现自己站在雨中。她看着四周，路人惊声尖叫，救护车的警笛声由远而近。她顺着大家的目光看过去，发现马路中央躺着一个血肉模糊的人，旁边还吊着一个摔烂的草莓蛋糕。小婷走近一看，吓得浑身发抖。地上躺着的那个人穿着跟她一模一样的雨衣，那是她自己。我没死，我还在这里啊，你们快救我，我好痛啊，我还要去找我男朋友啊。小婷对着旁边的医护人员大喊大叫，她伸手去抓救护人员的肩膀，可是她的手却像穿过空气一样，直接穿透了过去。没有人听得见她，没有人看得见她。时间一天一天过去，男朋友来招魂了，父母在路边哭得肝肠寸断，小婷在一旁急得直跳脚。她想抱抱妈妈，却什么也碰不到。更可怕的事情发生了，到了第二天晚上，就在车祸发生的同一个时间点，小婷突然感觉到一股无法抗拒的力量把她吸回了那个十字路口。突然间，那种刺眼的车头灯、巨大的撞击声、骨头碎裂的剧痛，还有强烈的恐惧感，再次席卷了她。她又经历了一次死亡。为什么会这样？各位菩萨，这不是阎罗王在惩罚她，这是因为小婷的意识，也就是她的中阴身，死死地卡在了我要去庆生，我被撞了，我好痛的这个执念里。在没有了肉体之后，
时间和空间对神识来说就失去了意义。这就像是一张刮花了的唱片，每次播到那个地方就会跳帧，不断重复播放那段最刺耳、最痛苦的声音。他每天在那个路口徘徊，看着手表，心里急着，我迟到了，他会生气的。然后时间一到，砰，又被撞一次，日复一日，无休无止。各位朋友，你们现在闭上眼睛想象一下，如果你是那个女孩的父母，你知道自己的宝贝女儿每天都在经历这样的恐惧，你的心会有多痛？这就是佛经里说的万般带不走，唯有业随身，枉死的人。他们最大的痛苦不是来自于外界，而是来自于那一念放不下。他们不明白自己已经不属于这个世界了，他们还在执着那份没送出去的礼物，那句没说出口的对不起，或者是对那个肇事者的强烈恨意。这股巨大的能量就在出事的地点形成了一个磁场，把他们像地缚灵一样牢牢地定在了那里。所以老一辈常说意外走的人很苦，这句话是真的，但苦的原因不是因为阴曹地府不收，而是他们自己走不出自己心里的那座牢笼。其实大家要知道，人走之后，并不是所有人都能马上顺顺利利地被阴差接走，进入下一个阶段的。决定他们去留的关键，往往就是他们身上未了的因果和执念。就像我们刚才讲的，这些突然离开的人，因为命数未尽，没办法像寿终正寝的长辈那样自然转世，他们会像迷路的孩子一样，一直徘徊在自己生前最放不下的地方。为什么？因为他们心里有太多的牵挂，可能是对年迈父母的不舍，是对突然死亡的疑惑。这些东西就像无形的绳索，把他们的灵魂死死地捆在原地。所以各位朋友，一个人能不能真正离开，看的从来都不是时间过了多久，而是他的因果还了没有，心里的那个结解开了没有。执念不仅是我们活着时候痛苦的根源，更是亡者死后无法解脱的最大牢笼。这也是为什么很多时候亲人会透过梦境回来向我们传达他们的牵挂与没做完的事。天上地下，唯有放下这2个字，才是让他们真正解脱，走向光明的唯一钥匙。既然知道了他们被困在自己的执念里，那我们活着的人又该怎么做才能帮他们打破这座无形的监狱？如果他们迟迟不肯放下，阳寿本来还没尽的这段空白期，他们又将面临什么样的处境？这就牵涉到佛教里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定业与不定业。我们每个人来到这个世间，一生的寿命长短，福报多寡，其实在你投胎的那一刻，就已经有了一个大概的定数。这就是老一辈常说的，生死簿上早就写好了。我们佛教称之为定业。如果是生病老死，寿终正寝，那就是定业满了。时间到了，自然会有佛菩萨或是阴差来接引，该去哪里就去哪里。但是如果一个人是因为严重的车祸、公安意外，或者是我们最不愿意看到的，因为想不开自己结束了生命，这就叫做不定业。打个比方，你的寿命本来有80岁，但你在40岁那年，因为一时的冲动或者意外，把自己的生命给结束了。这中间整整空出了40年的空白期。这40年的空白期该怎么办？朋友们，这才是最让人揪心的地方，因为你的阳寿还没尽，地府的户口名簿上还没有你的名字，你进不去。可是你在人间的肉体已经坏了，你也回不来，天上不收，地下不留。这神识就像是一个没有家、没有身份证的街友，他们只能在自己离世的地方或者生前最执着的地方不断地游荡。这也就是民间俗称的地缚灵
或是孤魂野鬼，这绝对不是吓唬大家的。我来讲一个让人心碎却又无比真实的案例。建宏，一个40多岁的善良男人，本来开了一家小工厂，前几年景气不好，工厂周转不灵，他跑去借了地下钱庄，利滚利，最后欠下了几千万的巨债。每天一睁开眼就是讨债集团的电话、泼漆、恐吓。建宏看着家里年迈的老母亲，觉得自己是个拖油瓶，是个废物。在一个寒流来袭的冬夜，建宏买了几包木炭，把自己反锁在租来的破旧公寓里。点燃木炭的那一刻，建宏看着袅袅升起的白烟，心里想着，只要我死了，这一切就结束了，债务不用还了，妈妈也不用再跟着我担惊受怕了，死就是解脱。可是，死真的能一了百了吗？佛法告诉我们，自杀是所有死亡方式里最痛苦、业力最重的一种，因为这不仅杀害了父母给的肉身，更是对生命极大的不尊重。建宏在窒息的痛苦中失去了意识，当他再次醒来的时候，他发现自己站在房间角落，他看到床上躺着一具冰冷的遗体，脸色发黑。我死了吗？我终于解脱了。建宏心想，可是几天后，他发现事情完全不是他想的那样。他发现自己每天都觉得好冷，那种冷不是冬天穿不暖的冷，是从骨髓深处透出来的冰寒，让他全身发抖。他觉得好饿，可是看着桌上摆的饭菜，他就是吃不到，因为他的喉咙像被火烧一样痛。更让他崩溃的在后面，房东发现了他的遗体，报了警。他年迈的老母亲被警察搀扶着走进房间，一看到床上的建宏，老人家双腿一软，直接跪在地上，哭得撕心裂肺。我的憨坤仔啊，你怎么这么傻？你留阿母一个人以后怎么活啊？建宏心痛得快要裂开了，他冲上前去，想把妈妈扶起来，大声说，妈，对不起，我在这里，你不要哭。岂可是他的双手一次又一次地穿过母亲的身体，母亲听不到他的声音，只是一直哭，一直哭，哭到昏厥过去。没过几天，地下钱庄的人又找上门了，他们不管建宏死没死，直接冲到建宏老母亲的住处，砸烂了家里的桌椅，指着老人的鼻子骂，母债子还，子债母还，没钱就拿房子抵押。老母亲吓得缩在角落，瑟瑟发抖，不停地磕头求饶。建宏就站在旁边看着这一切，他愤怒地想去打那些讨债的人，却什么也碰不到。那一刻，建宏终于明白了，死亡根本没有解决任何问题，他的债务还在，他的母亲更惨了，而他自己连一个可以挡在母亲面前的身体都没有了。如果我没死，我至少还能去打零工，我至少还能带着妈妈跑。现在我到底干了什么蠢事啊？无尽的悔恨像毒蛇一样啃咬着建宏的心，而在他原本注定要活到80岁的这40年空白期里，他每天都要在这个租屋处重复经历烧炭的窒息感，并且眼睁睁地看着家人的痛苦，无能为力。这才是真正的地狱。所以，各位朋友，如果你身边有年轻人，或者有亲戚朋友，因为负债，因为感情不顺，因为压力大，成天喊着不想活了，请你务必把建宏的故事告诉他。活着，只要有一口气在，再大的难关都有机会翻盘。但是一旦选择了结束生命，那就是把原本还有机会解决的困难，变成了永远无法挽回的悲剧，把所有的痛苦全部丢给了最爱你的人去承受。我们知道了阳寿未尽的灵魂处境有多么艰难，那么对于那些已经离开的亲人，特
特别是在他们刚走的这段时间，我们活着的人到底该怎么做，才能帮他们积累福报，拉他们一把？这也就是为什么佛法里会特别强调头七到七七49天的原因。大家一定都听过做七吧？头七、二七，一直做到满七。老一辈总说这段时间亡者会回家，要准备饭菜。但你知道为什么刚好是49天吗？这可不是迷信，这在佛教里叫做中阴身的黄金抢救期。佛法告诉我们，人断气之后，神识离开肉体，进入中阴身状态。这个中阴身的寿命最长通常就是49天。在这49天里，每隔7天，亡者就会经历一次类似昏死再醒来的过程。这时候的他们，就像站在一个巨大十字路口的迷路小孩，不知道下一站该去哪里，是去天上享福，还是去地狱受苦，全看这49天内哪边的力量比较大。这股力量就是业力，而影响这股业力最大的，除了亡者生前做的善恶，更关键的就是家属正在做什么。我给大家讲一个发生在普通家庭里的真实故事。林妈妈今年68岁，是一位辛苦了一辈子、标准的台湾传统母亲。她老公走得早，靠着在菜市场卖卤味，把3个孩子拉拔长大。大儿子阿强和小女儿阿朱都结婚搬出去了，剩下小女儿小美陪在身边。那天傍晚，冷气团发威，林妈妈心疼孩子们下班冷，在厨房里炖了一大锅剥皮辣椒鸡汤，准备等孩子们回来喝。结果汤才刚滚，林妈妈突然觉得胸口一阵剧痛，像被大石头压住一样喘不过气。她连呼救都来不及，就倒在了厨房冰冷的地板上，突发性心肌梗塞。等孩子们赶回来把她送医院，人已经没了。林妈妈的神识飘在半空中，看着急诊室里哭成一团的儿女，她急得大喊：我还在这里啊，我的鸡汤还没关火啊！可是没有人听得见。接下来的日子，林妈妈的灵魂就跟着遗体回到了家里。她的灵魂处在一种极度恐慌、迷茫的状态。到了3期，也就是第21天那天，家里发生了一件事。那天晚上，亲戚们都走了，只剩下3个孩子在灵堂守灵。本来应该是安安静静陪伴母亲的时候，大儿子阿强突然拿出一份文件，跟大姐阿朱吵了起来。妈在台北那栋老房子，当初说好是要留给我这个长子做生意的，你凭什么现在来要一半？阿强压低声音，但语气充满愤怒。我凭什么？妈生病的时候都是我在带她看医生，你出过半毛钱吗？存折印章现在都在你那里，谁知道你吞了多少？阿朱也不甘示弱，指着弟弟的鼻子骂。2个人就在林妈妈的灵堂前，为了遗产吵得面红耳赤。各位朋友，你们知道这时候的林妈妈是什么感觉吗？在中阴身的状态下，灵魂是没有肉体的保护的，他们对周围磁场的感受是我们活人的好几倍。当儿女为了钱争吵时，那种贪婪、愤怒、怨恨的磁场，就像是一阵阵刺骨的黑色寒风，直接吹向林妈妈的灵魂。林妈妈看着自己用命腾出来的孩子，在自己的牌位前撕破脸。那一刻，她心里充满了极大的悲痛、失望和愤怒。在佛法里，这叫做升起嗔恨心。就因为这个嗔恨心，林妈妈原本轻飘飘的灵魂，突然变得像灌了铅一样沉重。她感觉到脚下出现了一个巨大的黑洞，一股可怕的吸力正把她往下扯。四周开始出现可怕的鬼魅幻影，这是要堕入三恶道的迹象啊！就在林妈妈绝望地往下掉的时候，角落里突然传来一个微弱却非常坚定的声音：
南无地藏王菩萨。南无地藏王菩萨。是小女儿小美。小美没有加入哥哥姐姐的争吵，她跪在灵堂的最角落，双眼红肿，手里捧着一本《地藏菩萨本愿经》，一字一句清清楚楚地念着。小美心里只有一个念头：妈妈辛苦一辈子，我不能让她带着牵挂走，我要把念经的功德全部回向给我最爱的妈妈。奇迹发生了，随着小美一句句真诚的诵经声，虚空中突然绽放出柔和的金色光芒，这些光芒化作一朵朵金色的莲花，飘向了正在往下坠落的林妈妈。当金光接触到林妈妈的那一瞬间，她心里的悲痛和沉重感奇迹般的消失了，那股往下扯的力量不见了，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前所未有的温暖和轻盈。林妈妈看着跪在地上的小女儿，眼泪滑落，她的嘴角终于露出了解脱的微笑。她转过身，顺着那道金色的光芒缓缓地往上飞去。各位菩萨，听完这个故事，大家明白了吗？49天内，亡者的灵魂就像一片羽毛，家属的每一个行为，每一个念头都是一阵风。如果你们为了遗产吵架，如果你们每天在牌位前哭得死去活来，那就是在刮黑风，会把亲人吹向痛苦的地狱深渊。但是如果你们能放下悲伤，全家人团结起来，哪怕只是安安静静的为他念一句南无阿弥陀佛，或者诵一部经，那就是在吹暖风，能化作一道光，把亲人直接托举到佛菩萨的身边。这49天不是让你们办排场讲面子的，是让你们帮亲人积累最后一把福报的冲刺期啊。那么如果亲人是因为意外，心中带着极大的怨恨而走，除了念经，我们还能用什么具体的方法去化解他的怨气？怨气是中阴身最可怕的毒药，如果我们活着的人不帮他把这口毒气排出来，他就会永远在黑暗里受苦。今天我就结合弘一法师的慈悲开示，教大家4个最实用、最能化解怨气的实操方法。我们来讲一个真实的案例，听完你就知道这4招该怎么用了。在我们中部的一间铁工厂，有一位领班叫阿明。阿明是个老实人，做事认真，家里有个贤惠的太太淑芬，还有2个还在念国小的小孩。有一天，阿明正在维修一台大型的冲床机台，结果一个新来不懂事的学徒没注意到阿明还在机台底下，竟然误触了启动开关，轰的一声，悲剧发生了。阿明当场就被压碎了身体，离开了这个世界。阿明走得太突然，太冤枉了。他的神识一脱离肉体，立刻被巨大的愤怒给吞噬了。我不甘心，我绝对不放过他。这股强烈的怨恨让阿明的灵魂变成了一团黑色的雾气，死死地盘旋在家里和工厂之间。淑芬的家里开始常常发生怪事，她每天晚上都梦见阿明满身是血，面目狰狞地掐着那个学徒的脖子疯狂咆哮。淑芬吓坏了，后来她去请教了一位修行的老和尚，老和尚教了她4个步骤。第一个步骤叫做心灵对话，传递原谅与放下。老和尚告诉淑芬，你丈夫现在能感应到你的心念，你不要对着他的牌位哭，你要安静下来，用心跟他讲话。那天晚上，淑芬坐在阿明的牌位前，用非常温柔、坚定的语气对他说，阿明，我知道你很痛，很生气，可是这就是因果无常。你如果一直恨那个学徒，就像手里握着一块烧红的煤炭想去丢别人，最后烫伤的全是你自己啊！放过他吧，也放过你自己。这就是心灵对话的力量。当家属的频率是平静的，亡者狂躁的磁场就会慢慢被安抚。
第二个步骤是以怨代怨，就是把怨恨的能量转化为发愿的能量。淑芬在心里对阿明说：阿明，我们不要报仇了，我希望你发愿，跟着佛菩萨去西方极乐世界，将来有能力了再回来度化受苦的众生。当亡者心里生出了善愿，地狱磁场就会裂开缝隙。第三个步骤是大家最熟悉的诵经回向。亡者在黑暗中没有方向感，地藏经或者一句简单的南无阿弥陀佛，就像是黑暗中的导航，也是强大的能量补给。淑芬每天为阿明念诵地藏经，这些声音在阿明的神识里化作了温暖的金光，融化了他身上的怨气。第四个步骤也是最关键的，叫做行善布施。工厂赔了一大笔抚恤金，淑芬拿出一部分以阿明的名义捐给了偏乡的孤儿院，还印了善书结缘。这些做善事的功德和福报完完全全地记在了阿明的灵魂账上，这等于是在帮阿明补充往生善道的能量，让他提早结束中阴身的停留。就在淑芬做完这些善事的第7天晚上，他又做梦了。这一次，他梦见阿明穿着干净的白衬衫，站在一片明亮的光芒里。阿明笑着说了一句：老婆，谢谢你，我不痛了，我要去一个很好的地方了。这就是佛法里最不可思议的超度力量。当我们做完了这一切，亲人也顺利离开了，我们这些被留下来的人，又该用什么样的心态去面对接下来漫长的人生呢？很多家属在做完法事之后，心里还是空荡荡的。走进亲人的房间，老是想着他一个人在那边会不会冷。大家知道吗？在佛法里，这种过度的牵挂和悲伤，其实是一条无形的铁链。生死不过是宇宙间最自然的一种新陈代谢。你过度的悲伤，这不仅是在折磨你自己，更是在折磨已经离开的亲人。我再给大家讲一个放手的故事。有一对夫妻40多岁才生下一个宝贝女儿，却在18岁那年因为心肌炎走了。这对夫妻痛不欲生，把女儿的房间保持得一模一样，每天抱着女儿的衣服哭到睡着。他们觉得只要不改变，女儿就好像还活着。可是3个月后，夫妻俩做了同一个梦。在梦里，心爱的女儿脖子上和脚上竟然带着极其沉重的木头枷锁。女儿在梦里哭着喊：爸爸妈妈，你们一直哭，眼泪把我淹没了，你们一直拉着我，枷锁好重，我走不开啊。第二天，他们去请教师父，师父叹了一口气说：亡者已经放下了，是你们活着的人不肯放手。你们每天的思念和眼泪化作了他身上的枷锁。真正的超度是你们做父母的要先修好这颗放下的心啊。这对夫妻终于醒悟了。回家后，他们强忍着悲痛，把女儿的遗物全部打包好，捐给了孤儿院，还报名了医院的志工。半年后，妈妈又做了一个梦。这一次，女儿全身散发着柔和的光芒，笑得很灿烂。女儿轻轻抱了妈妈一下，说：妈妈，谢谢你们，我现在很自由，我要去天上读书了。各位长辈，听完这个故事，请你在心里告诉自己，世间所有的相遇都是久别重逢，而世间所有的离别也都是为了下一次更好的相遇。把眼泪擦干，把遗憾化为善念，让他们安心的走，没有牵挂的走，这才是我们活着的人能给予他们最深沉、最伟大的爱。各位朋友，讲到放下，我还想特别为大家补充一个最难熬的关卡，那就是亲人走后的第一个逢年过节，或者是他的忌日。很多家属跟我说，平常日子因为要工作、要生活，还能忍着不哭，
可是，一到了除夕夜，看着圆桌上少了一副碗筷，那个心痛真的是排山倒海而来。妈妈会在饭桌上摆上儿子最爱吃的菜，然后一边盛饭一边掉眼泪，嘴里喊着：孩子啊，回来吃饭了。全家人一顿年夜饭吃得愁云惨雾，谁也吃不下。或者到了清明节，大家在墓前哭得肝肠寸断，把准备好的纸扎别墅、纸衣服一箱一箱的烧。各位朋友，大家想想看，如果你是那个已经去到另一个世界的孩子，你看到全家人因为你不在了，连一年一次的团圆饭都吃得这么痛苦，你心里会好受吗？你会不会觉得自己是个罪人？佛法讲感应，过年过节的时候，我们活着的人思念最深，亡者的感应也就最强烈。如果你们在节日的时候哭断肠，那股悲伤的磁场对他们来说就像是一场大风雪，冷得他们直发抖。他们会觉得都是我害家人这么难过的，这种内疚感会把他们好不容易放下的心又重新拉回痛苦的深渊。所以遇到这种逢年过节，我们到底该怎么做？弘一法师教导我们要把世俗的牵挂转化为亲近的善念。到了除夕夜或者他的忌日，桌上依然可以多摆一副碗筷，但请大家不要再哭了。全家人可以举起杯子，在心里笑着跟他说：我们今天吃团圆饭了，你在佛菩萨那里也要好好的跟着修行，家里一切都好，不用挂念。更棒的做法是，把原本要准备给他烧那些昂贵纸扎的钱，拿去捐给孤儿院，或者是买些热腾腾的便当送给街友，然后在心里跟他说：这份过节的福报全部送给你。老一辈喜欢在节日烧很多纸扎，其实那很多时候只是我们活人的自我安慰，倒不如把这些钱变成真实的热汤面，请路边受冻的人吃。你每请一碗面，亡者的灵魂就多感受到一分温暖，这叫做化思念为祝福。你每做一次这样的善事，他的灵魂就会往上升一阶。原本让他牵挂、让他痛苦的节日，反而变成了他快速积累福报、走向光明的跳板。这才是过年过节，我们活着的人能送给他们最珍贵、最豪华的礼物啊！不要让节日变成彼此的折磨，让节日变成彼此祝福的桥梁。今天这支影片，我们从打破枉死城的恐惧开始，一路聊到了中阴身的真相，也教了大家如何用佛法的智慧去化解亡者的怨气。最后，我们谈到了真正的放下。无论您的亲人、朋友是怎么离开的，请您相信，佛菩萨的慈悲光芒永远都在，没有什么灵魂会被永远困在原地。只要我们用对了方法，用真心去祝福，他们最终都能回归天地，走向光明。不要用恐惧去绑架逝者，要用祝福去送别他们。他们只是先去另一个世界帮我们探路了。总有一天，我们会在更美好的地方再次相聚。如果您现在心里还挂念着哪位已经离开的亲人，或者您身边正有朋友深陷在失去亲人的痛苦中，我邀请您现在就在这支影片的留言区写下一句南无阿弥陀佛，或者写下您对逝去亲人最真诚的祝福。当10000个人都在这里留下善言的时候，这里就会形成一个极其强大的共修磁场，为来不及说再见的灵魂点亮一盏明灯，把这支影片分享给需要的人。这本身就是一次无量的法布施。感谢大家的收看，愿佛光普照，愿生者心安，愿逝者好走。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分享为您带来了平静与力量，或者希望能听到更多弘一法师的智慧与温暖的故事，邀请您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并开启小铃铛。您的每一次关注与陪伴，
都是我们继续传递善念、点亮心灯的最大动力。我们下次见，阿弥陀佛。